媳妇儿，干啥？媳妇儿，别闹，抢红包呢。哎呀，热。哎，老公。哎，我觉得你今儿穿的特别帅。是吗？哎，抢红包。哎呀。哎，逗我玩呢是不？没有没有，媳妇儿，我是希望你能把这个红包给我填满。滚犊子，你要干啥？不是，我今天得参加一个非常重要的仪式。奥运会闭幕式啊？开玩笑，不是。残奥会开幕式啊？不是。那啥仪式啊？小事儿。啊，小事儿。你就自己拿主意，对吧？不要跟我说了，我这一天天挺忙的。这什么耳朵呀？不是小事儿，是小事儿的事儿。小事儿啊，小事儿的事儿啊。对喽。那就不用去了，没好事儿。哎，哎呀，不是，哎呀，我说媳妇儿，这事儿我必须得去。你说你认识这小事儿吧，一年到头净是事儿，不这事儿就那事儿。我是看明白了，就是钱的事儿。不是你说，哎，你说我到朋友那儿去，我不得花点钱呢？再说了，我也不白花钱呢，我还喝人家酒了呢。三瓶老雪值500。瞎说，我有回喝4瓶呢。你把人吐回去了吗？说的这。你要愿意喝的话，我就给你批一点，你上我这儿来买来。我告诉你，小四儿是我发小，那不一样。行了，发小多了，没几个发小像他那样的。不是，我今天必须得去。我告诉你，小四儿家这个事儿，这个仪式比较急。什么仪式啊？揭盖仪式。不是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我就听说过什么揭匾仪式啊，揭幕仪式啊，什么玩意儿是揭盖仪式啊？媳妇儿，要说你人家头发长见识短啊，你就跟我参加的活动太少。揭盖仪式很好理解嘛，小四儿他们家卫生间原来是蹲坑，现在改坐便了。第一次使用，那不得把盖儿揭开吗？去。揭盖仪式。什么玩意儿呢你？这，我告诉你，这揭很重要，你干嘛不让我去啊？啊，不是不是，你听。来电话了，你看小四儿，不许接啊！喂，我不。喂，哥，哎，哥，哎，哥，哎，到哪儿了，哥？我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的朋友里边就属你有头有脸。今天这盖你不接，我家全家都受憋呀、啊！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你到哪儿了，哥？哎，四儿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啊，我有点憋。你憋你，憋车呀？啊，哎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线路有点憋，请您稍后再拨。不是什么玩意儿 ？Sorry, say down, please. One, two, three, four. My God, goodbye. 又给他整两句英文，还听不懂的样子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这是干啥呀？啊，我跟小四儿是多年的朋友。不是，我跟小四儿还是我的救命恩人呢。什么恩人呢？哎，你这咋不承认了呢？哎，8岁那年啊，我们哥俩去野湖里游泳，我一个猛子就扎下去了，咔就打在那石头缝里了。就在我快要憋死的时候，是人家小四儿把我给薅上来的。可拉倒吧，人家小四儿都跟我说了，那年你俩去游泳，小四儿一个猛子扎进去了，他自己上来了，裤衩落里了。后来人家捞裤衩的同时把你捞上来了。哎，对呀，这不矛盾呢。怎么的？不是，没有他哪有我，没有我哪有你，啊？那么，啊？别，我跟人说。喂，哎，喂，哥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线路继续憋，请您稍后再拨。别，我的 ，sorry， 干啥呀？整不了你是不？不是，你这是要干啥？不想让你去干啥？你干为啥不想让我去呀、啊？你啊？凭什么你总去呀、啊？啊！我跟你说、啊，钱顺芳，你就是个傻子。我咋？你老拿人家当朋友，人就把你当傻子呢，知道吗？不是，小四儿本来就是个傻子，怎么能把我当傻子呢？啊？那
那你俩就是对赏。我告诉你，钱志芬，不是我跟小四儿不是那种人，不是那种人是吧？啊，行，今儿你现在就给他打电话，你就说咱家也办喜事儿，哎，你看他来不来？行。哎呀，我咋跟人家说呀？你说你废物玩意儿。喂，哎，三傻，哎呀，嫂子啊，我哥手机在你手呢。那我就放心了，太吓人了你不知道啊，刚才一个外国老娘们儿啊，上来这顿英语呀，然后就数数。哎呦我的天，在你手我就放心了。你跟我哥啥时候到啊？那个事儿啊，我你哥过不去了。咋的呢？那个今天我们家孩子呀办满月酒。啊，那你们办吧，不用来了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你的朋友，这就是你的发小啊，这就是把你当裤衩子捞上来的救命恩人啊。哎呦，别闹，我有点蒙圈了。不是，这知人知面不知心的小四儿咋是这样的人呢？不对，媳妇儿，你肯定你这话说的不对呀、啊。你咋能跟他说咱孩子办满月酒呢？他能信吗？怎么的？咱家孩子办满月酒，他怎么就不相信呢？你说这话说，街坊邻居谁不知道啊？你那块地根本就……钱顺风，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啥意思你啊？我没那个意思，我是说你就不应该撒这个谎。我要不这么撒谎，我要不这么骗的，他能信吗？啊，他能来吗？哎呀，你说这……哎哥，哥，这哥，哎，那什么，你告诉我啊，你家住几单元几号楼？我用最快的速度，我跑到了你家啊。没了你，喂，四儿啊，喂，四儿，你听我说啊，东西太多了，你快下来吧，你快点下来接我。现在有点蒙圈，请你稍后再拨。嘟嘟嘟，你就整吧。那也不能怪我呀。你让我这脸往哪儿放？干啥玩意儿啊？还孩子办满月酒呢？还这什么玩意儿你啊？来，你生个孩子我看看。来，现在就生。我现在能生吗？你什么呀？你让我在朋友那儿怎么混呢？你还撒谎，还孩子，哪儿来的孩子呀？我不也是为了你好，我愿意去吗？你可真累死我了！你还孩子抱着吧。人家来了，你说咋？你这回你必须得，你给我弄哥，我来着。哥，哎，哥，哎，哥，哎。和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。哪错？省点兄弟啊，你咋来了呢？还我咋来了啊？你说你家孩子办满月这么大事儿，你咋才通知呢？啊，不是，哎，你说你俩认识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结婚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生孩子这也背着我来的吧？我家今天不揭盖，你家孩子还出不来呢吧？什么玩意儿？不是，兄弟啊，兄弟，你冷静一会儿啊，你听我给你解释啊，我跟你嫂子呀，最近工作都挺忙啊，这个孩子呢，是我们俩百忙之中耍空生的，啊，谁也没通知，拉倒吧，你就是没看得起我，没有，来哥，反正你看不看得起我东西都带来了啊，看着啊。孩子一岁到两岁穿，三岁到五岁穿的啊，哎，那个。冒昧的问一下，男孩女孩？男孩。女孩。你猜。猜不着。男孩女孩都是好孩子啊。这样哥，我向你保证，你这个孩子啊，从小学到大学接送问题我包了。哎呀，你看看啊，四儿啊，来。这才是我的朋友，是，这就是我的朋友。回屋吧，给孩子喂奶啊。走了，咱去参加揭盖仪式。我站着。什么玩意儿？我来干啥来了？干啥？孩子满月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那揭盖咋比呀？我告诉你哥，我家马桶盖都让我给扔了，以后我家马桶不用盖。你别扔。来，那我先看看孩子。哎呀呀呀，四儿，那什么，孩子小。有点认生，要不你遥望一下子呗。
对对，老远看看就行了。啊、对对对、啊，仪式感还挺强。你说这孩子长得像谁呢？嗯，眼睛没我眼睛大。啊，眼睛没我眼睛小。长得不咋像我。啊，长得不像我。那像我。那也不可能啊。但是我看这孩子的长短长得有点像我哥。那个，这宣乎劲儿还像我呢。这，哎，你说这孩子咋不哭呢？哭。看出来了啊，像我哥。当年我从河里把我哥捞上来前，他也是这么哭的。哎呀，我看看。别别别别别别，来客人了。风大。爸回来。老头。不认识了，小四儿，四儿啊！哎呀，半叔啊！哎呀，哎，我去，太尴尬了，不尴尬，更尴尬。你小子这一晃多少年不上我家来了？不是，范叔，你得听我解释啊。你说你这不搬新家了吗？嘎子罐也不用我往上扛了，煤球也不用我摆了，米和面也不用我往上抬了，我来多给你添麻烦。你就是给我家干活的呀，别来这套，你就是不想你范叔了。你看我这不来了吗？来了就好，来了就好，是不是？到，给沏点茶。沏茶。对对对，啊，冰箱里有西瓜，你给，你没事抱这么个玩意儿干啥？哇！干啥呢？你这是什么爱好啊？啊？怎么了？你扔孩子干啥呀？孩子？没摔坏吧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哎哎，这不对，这事儿不怨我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小子不像话。咱们俩好不好？咱们爷们这个关系，你娶媳妇生孩子你都不告诉我。你这范叔。我这样谁嫁我呀？不是你这不胡说吗？你要没娶媳妇，那孩子谁给你生的呀？我二姐生的。啊，你二姐给你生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不是范叔，你咋还没听明白呢？今天他俩孩子满月，我过来喝喜酒来了。这孩子他生的。范叔，你都不知道啊？不知道啊。来哥，你过来，来啊！哎，事儿，哥，你对我是真好，是吧？你生孩子这么大的事儿，连你老丈人都没告诉你，想告诉的我，你是我亲哥呀，你哥呀，对，咱俩的关系是朋友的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。哎呀。二美娜，你过来。阿爸，这事我糊涂了，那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明白。爸，是这么回事啊。那小四儿他家不老办事儿吗？一整就让我们家钱放水底下，我就不乐意让他去，我编出来的，爸我煎不？这才不是你编的呢，这主意准是钱顺芳出的。钱顺芳，你给我过来。哎哎，叔叔，哎，你等会儿啊。来。怎么回事？爸，不，这事儿是这样，他今天事儿让我去他家参加个仪式，我媳妇儿不愿让我去。我跟你说，哎，咱别忘了本啊！想当年，咱们住棚户区的时候，你俩出去忙生意，家里那活是不是都是四儿帮我干的？是。今天你对人家这样，我跟你说，二米粒儿，好好教育教育你老公，真心的交几个朋友吧，别到老了那天变成个孤家寡人了。不是寡妇的，咱什么时候喝喜酒去？喝什么喜酒？这孩子傻呀！看这孩子们四方的。不是，这孩子确实挺炫乎啊。你们俩就这么交朋友啊？啊？爸，这事儿不怪顺风，是我出。我就这么教育你的，对不对？没有，爸，你别生他的气。这事儿主要是怨我，最近吧，我工作压力挺大的，就老跑他那儿跟他喝酒去，就他才不让我。钱顺风，哎，我知道你小子有点心眼，哎，但是心眼别往朋友身上用。朋友是什么呀？朋友的情谊比天高，比地还辽阔。范叔，这事儿
赖我哥我嫂子，不是事儿啊，就怪我了。哥，哎，你说我俩是从小光屁股一起长大的吧？那还用说吗？后来我俩就一起穿上了裤衩，再后来你穿上了裤子，你看你现在都穿成什么样了，我依然穿的还是这条裤衩。差距太大了，我怕呀，我怕这差距越来越大，我们之间的关系就越来越远了，所以我就琢磨着隔三差五我弄点动静，为的不是别的，哥，我就是想多和你见见面，多和你聊聊天儿。我想让你记着，在你的朋友里边还有一个没有出息没能耐的小四儿啊。兄弟，朋友的情谊呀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，那些岁月我们一定会记得。四儿啊，哥不对啊，哥不配当这个哥。哥你说啥呢，一辈子都是我哥，这样这个满月酒喝不上了，我先走了。哎哎，三三别走啊，还干啥呀，那个满月酒喝不成，咱朋友的酒可以天天有吗？这么的，嫂子请客，咱喝酒去。爸你也去。我也去啊。走啊。那我也去就不用你请客了。啊怎么的，爸你要请客啊？我没钱。没钱你说啥？我有朋友啊。啊啊，朋友老王在家干啥呢？没啥事儿啊，没事儿你就请客吧，今天我们家有喜事儿，要举行一个盛大的仪式。什么仪式啊？哈哈，接盖儿。